还记得属于你的那些嗜好，喜欢吃的菜，喜欢饮料，习惯的动作，脸带着微笑，在最远的星空闪耀。还记得爱你时的每个心跳，还保留着每一张合照，可能是矫情，永远被自扰，这么多年难舍得删掉。经历过天堂般的美好，又怎舍得在地狱煎熬，是不甘心的自私在叨扰，还是真的爱你无可救药。我很好，只是偶尔遗憾会从眼里掉。我很好，怎么拼命忘却还是忘不掉。丢失的那份美好，在疲惫中睡。